Hello， 我是赵小婷 Pamela， 今年21岁，而家喺大学咧系读紧医科嘅。咁我成日都分享自己嘅音乐。有一次就收到一个观众佢嘅 feedback， 就话佢听到我唱歌就舒缓咗佢嘅抑郁症。咁所以对于我嚟讲，音乐系一个令到自己安心啲啊，个人冷静啲嘅一种药嚟嘅。上呢一次比赛咧，系以做好自己嘅心态，留低最好嘅表现，系学习多啲去进步自己。大家乐成贤，星